有人问，用20架我国的5直10，能跟老美换一架阿帕奇直升机吗？答案是肯定的，老美肯定不会换，因为阿帕奇作为全球最强武装直升机，不仅拥有坦克开罐器的杀戮称号，更是具备全天候作战能力，堪称美军最高效的空中支援力量。阿帕奇自1984年服役以来，先后经历了巴拿马战争、海湾战争等诸多考验，其主武器是一门N230链式机关炮，可在1分钟发射700发炮弹，同时在短翼下设有4个挂点，可携带76枚海德拉火箭弹，具备强大的杀伤力和灵活性。另外，阿帕奇还配备了目标识别系统，能在复杂的战场环境中利用传感器精准探测敌方目标，从而全方位监测战场动态。同时，阿帕奇还能通过 C5 运输机快速投放至一线战场。作为一款服役超40年的武装直升机，至今无人能将其超越。它以机动性强、火力凶猛而闻名全球，是美军最为信赖的王牌武器。